大家好，我是蔡律师，我们在新为民律师事务所。我们这个视频今天题目是2023年绿卡排期形式和申请策略。那大家知道呢，从2023年的一月开始，中国和印度 EB1 类别的申请人也需要排期了。那么现在呢，排期的时间不太长，移民局呢公布说，下个月2023年一月，还可以使用 B 表 filing date。那么现在呢，中国申请人排期是到2022年的6月1号，有半年左右的排期。那接下来排期的情况会怎样演变？那么个人呢，在办理 EB1、NIW 或者其他类别绿卡的时候，应该采取什么样的策略？我们在这里呢分析讨论一下。那这个 EB1 呢排期，既然出现呢，可能不会在短期内消失。这个事情就跟股票啊等等走势什么的一样，是吧？那不可能就是说你总是这个 day trading 一天里头趋势反复好几遍。那趋势一旦形成呢，它会持续相当的时间。那我们估计呢，今后若干个月里面，可能半年啊，或者更长时间，EB1 呢可能都还会要有排期。当然排期时间可能不长啊，这个具体的呢，看情况。那么移民局呢，每个月会根据 visa bulletin 来公布说，我们是使用 filing date 还是 final action date。根据过去的经验数据，那一般来说呢，在一个财政年度的前半年啊，这个前面几个月，一般呢使用 filing date，就所谓 B 表比较多。而到财政年度快结束的几个月呢，使用 final action date 情况会比较多一些。那么 EB1 呢，此前有几年时间不要排期，然后呢，那么现在又开始要排期了。从个人的角度来说呢，那我们建议嘛，就是申请人一个是要抓住时机，另外呢，如果你早申请 NIW，那么你可以按照 EB1 的类别来提交485，同时呢，依据较早的 NIW I140 的优先日期，这个呢，我们在相关的文章里面也有详细的解释。所以从这方面呢，那么早提交 NIW 也有这个优点，它可以afford 给你这个较早的 priority date 这样的话呢，你虽然不能和 EB1 一块儿提交140，但是如果你此前已经有 NIW 的140，那么就有可能能够较早的提交这个485那这个是 EB1 类别。那关于这个 EB2 类别，包括 NIW，同样呢，大家看到现在呢，全球都开始有这个排期。那除了中国、印度以外呢，排期时间不长，现在只有一两个月的时间，但是呢，这个反映了和以往的一个情况的变化那另外大家也知道呢，中国 EB2、EB3 类别呢，排期前进比较缓慢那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情况？尤其是EB1 也要排期啦，然后 EB2 全球都要排期了呢？那很简单嘛，因为僧多粥少，申请的人数量比原来要多。这个呢，我们看到的全世界各地，对吧？中国呢，大家有知道有众所周知的各种这个变化。其他国家呢，当然也有这个欧洲的战争。另外呢，从经济角度来说，现在呢，考虑到一般的收入的机会。工作机会、失业率汇率等等的，那么从南美、东南亚、中东、欧洲等等世界的各个地方呢，想要移民到美国的人比以前要更多所以这个应该是造成排期的根本原因。那个人来怎样应对呢？我觉得主要两方面，一个呢，那你如果符合条件了，那么就可以抓准时间来申请，对吧？那有的人这个一转眼这个机会就错过了。那我们看到，比如像中国政策前后改变了好几回，对吧？有的人说，哎，那我就留在这个城市吧。结果一转眼这个风控了，一下可能就扣留了好几个月，是吧？那你看呢，这个各种政策呀等等情况，经常会有变化。所以从这方面来说呢，一旦你符合条件呢，建议抓紧机会，早提交，也就可以有较早的优先日期。另外呢，从全世界 EB2 都有排期这方面来看呢，那给大家也造成了更多的不便从这方面呢，移民局大概也会有一些变化。我们预计呢，比如以后 NIW 要批准可能会更难，标准会更高，因为移民局要控制通过的人数，是吧？要不然的话呢，这个给全球它都造成了这个排期等待的问题从这方面。那还有一点呢，一个客观的情况，不管是好是坏吧，讲到呢，就是美国的移民政策相对比较稳定，一般呢大的变化出现的比较少。如果大家有的人还记得，这个川普刚上台的时候，到现在已经有
说是6年多以上的这个时间啊。那从那个时候呢，川普曾经提出啊，美国的移民政策应该改成打分制啊。那类似加拿大、澳大利亚、新西兰等国的情况，到现在呢，6年多时间过去了，什么变化也没有。因为美国的移民法呢，它要国会来通过。国会呢，现在在这方面大家的分歧比较严重，所以呢，很难有重大的变化。那从好的地方来说呢，这个移民政策的持续啊，这个稳定性比较强，那可以根据过去的来预计将来的情况啊。那像前面讲到呢，根据个人的情况，如果你符合条件，建议呢尽早提交这样的申请。一个呢可以有较早的优先日期，另外呢可以避免以后这个在审批难度方面发生变化。那如果说暂时还不符合条件呢，此前我们也讨论过啊，那你可以考虑呢自己先到美国，要么留学，要么有工作签证来工作，或者如果说孩子啊现在十几岁、20几岁，那么可以送孩子到美国来读研究生、本科或者高中啊。我们再三提到过，绿卡是手段，不是目的，对吧？那你目的呢是按照自己的方式能够过自己满意的生活。对吧？那如果说早做准备，对吧？那你人在美国用签证学习、生活、工作啊，那一定程度上呢，和这个不能说和有绿卡一样，但是呢，就可以早做好这个专业方面的准备。这样呢，一旦有了绿卡呢，你可以给你有更好的助力，而不是说呢，你说我这个绿卡还没有办下来，或者不容易办到啊，以这个为借口呢，就一直把各种其他事情拖下来。这样呢，你拿到绿卡以后，可能其他的各种事业的准备也没有 ready，对吧？哎，那你可以这个双管齐下，两手准备，一边呢在等这个绿卡的排期啊，或者等待申请的条件啊、机会啊积累；另一方面呢，可以先用签证在美国生活、学习、工作啊，这样呢可以更好的安排，是吧？像我们此前举过这个例子，Zoom 的创始人，他呢这个在股价高的时候呢，大概身家有300多亿美元，然后这个人呢是1970年出生的，20多岁的时候呢，在90年代中期办了8次美国签证都被拒。在1997年，27岁的时候来到美国啊，第9次签证才成功。但是呢，因为事先呢就已经做好了准备和打算，来美国当年同一年开始呢就开始工作，然后做的自己有兴趣的这个电话会议 meeting 这方面啊，先是在这个 Webex，然后后来呢这个公司被 Cisco 收购了，后来2011年自己开始创业啊，然后那这是一个比较极端的例子，讲到面临很多这个挫折困难，那坚持呢他这个没有放弃啊，克服那也都顺利取得了这个后来的成果。那对大多数人来说呢，应该不至于说你办签证啊、办绿卡有这么多次都被拒啊，没有成功，对吧？那应该更好的呢抓住当前的机会。总体来说呢，我们大家都看到2022年呢，世界发生了无数各种各样的事情，是吧？down the road 呢，很多人也预计将来呢，这个世界的经济可能也会持续的，不会太好，然后呢，可能还有其他的各种动荡和风险因素啊。那大的环境不是个人能够轻易改变的，我们能够把握的呢，主要是自己的情况啊。那自己呢，可以抓住机会啊，考虑说自己想要什么啊，希望付出什么，然后呢，相应的，采取行动啊，做出准备。如果你有关于美国绿卡申请或者签证更多的这方面的问题，可以联系我们。好，谢谢。